所有人都说我和江然是命中注定的夫妻，可结婚那天起，他却再也没有跟我说过一句话，没有对我露出一次笑容。直到我为了救他，被火海烧成焦炭，奄奄一息，他才告诉我，他后悔了。如果能再来一世，他不想再理会世俗的看法，只想疯狂一次答应初恋的抢婚，体验真正的爱情。重生后，我遵从他的意愿，在婚礼当天放他自由，转身离开，准备出国时，他却红着眼，一路追到登机台，拦在飞机面前哭诉：上一世你明明说过，我是你的命中注定，为什么又要抛弃我？大家好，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子清，你怎么了？脸色这么难看。舞台上，江然见我愣在原地，笑着伸手在我眼前晃了晃，语气中带着一丝疑惑。而我回过神，看着自己一身西装，还有手上的戒指，顿时意识到自己重生到了和江然结婚这天。可我没有丝毫的喜悦，反倒苦笑一声。上一世，江然发了疯想要重生的执念，居然在我身上成真了，真是造化弄人。远处，周围的宾客还不知道这一切，纷纷投来祝福的目光，仿佛我们就是天造地设的一对。而我看着近在咫尺、笑靥如花的江然，心中却一阵恍惚。自从上一世和江然结婚后，自己到底有多久没见过他的笑容了？10年、20年，还是更久？想到这里，我不由自嘲地笑了笑。上一世，我和江然与其说是夫妻，倒不如说是仇人。曾经，我和江然也算是青梅竹马，两小无猜，就像是小说里命中注定的男女主一般。我们的喜好惊人的相似，不仅是喜欢的食物、喜欢的颜色、喜欢的音乐，甚至就连想法也都不谋而合。所有人都说我们是天造地设的一对，是命中注定的夫妻。或许原本的结局也本该如此，可陆思妍的出现却像是一颗流星般毫无预兆闯进了江然的生活，也劈碎了我自以为是的爱情。陆思妍和我们完全是两个世界的人，她没有显赫的家世，没有傲人的学历，甚至没有一份体面的工作。她只会带着江然骑着摩托车在公路上狂飙，在夜晚的星空下露营，在喧闹的舞厅里尽情摇摆。可她却像是一团野火，点燃了江然心中早已沉寂的躁动。婚礼那天，陆思妍更是当着所有人的面向我抢婚。那一刻，我清楚地看到江然的眼眸中闪过一丝犹豫和挣扎，还有一丝期待。但他最终还是拒绝了陆思妍，选择了顺从所有人的意愿，选择了和我在一起。子清，我们结婚吧。他当时这样对我说，语气平静，听不出任何情绪。我欣喜若狂，以为自己赢回了爱情，可我却不知道，从那一刻起，江然的心就已经死了。婚后的生活如同嚼蜡般无味，江然对我始终保持着礼貌的疏离，不冷不热，不远不近。我们就像是最熟悉的陌生人，同床异梦，相对无言。我一次又一次的努力，想要挽回他的心，却一次又一次的碰壁，遍体鳞伤。直到那一场大火，我为了救他，被火海烧成焦炭。弥留之际，我才听到江然在我耳边淡淡道：顾子清，我后悔了，如果还有来世，我一定会选择他，一定会。他的声音带着几分悔恨，更多的却是如释重负的解脱。如今我重生了，回到了婚礼这一天。我不知道这是上天的恩赐，还是又一次的捉弄，但我清楚地知道，这一世我绝对不会再重蹈覆辙。
想到这里，我看着江然，眼眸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没什么，我们继续吧。我淡淡地说，语气中听不出任何波澜。江然没有再追问，僵硬地挽着我的胳膊，一步一步地走向婚礼的殿堂。司仪的声音洪亮而喜庆，在宴会厅回荡。新郎，你愿意娶你身边这位美丽的小姐为妻，无论她贫穷、富贵、疾病还是健康，都至死不渝吗？我垂下眼眸，看着胸前别着的红色胸花，那是江然亲手为我戴上的。上一世，我欣喜若狂地立下誓言，以为那是幸福的开始，却不知那是噩梦的开端。片刻，我的目光缓缓地落在江然身上，她今天很美，美得让人窒息。可是我很清楚，这份美丽并不属于我。想到这里，我深吸一口气，在众目睽睽之下摘下了胸前的新郎胸花，扔掉了结婚戒指。我不愿意，我语气平静，却无比坚定，做好了退婚的准备。可下一刻，江然的身体却突然猛然一颤，手中的捧花也掉落在了地上。只见江然猛地抬头，一副难以置信的模样看向我，他的眼眸里充满了震惊、慌乱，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愤怒。我微微皱眉，心中疑惑更甚。他不是应该高兴吗？他不是从昨晚开始就心神不宁，一直想要答应陆思言的求婚，和他私奔浪迹天涯吗？我摇了摇头，只当他是觉得可以光明正大和陆思言在一起，太过激动，所以才会有如此反常的举动。而随着我话音落下，现场的气氛瞬间降至冰点，落针可闻，所有人的笑容都僵硬在脸上，不可置信地看着我，仿佛我是来自另一个星球的怪物。我妈第一个反应过来，猛地站起身，冲到我面前，压低声音质问道：“儿子，你疯了吗？今天是你的婚礼，所有亲戚亲家都看着呢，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爸也紧随其后，脸色铁青，低声呵斥道：“胡闹！你都吓得江然了，还不赶紧向江然道歉？”我却无动于衷，目光平静地扫过在场所有宾客，最后落在江然身上。我语气坚定，一字一句地说道：“我没有胡闹，我很清醒。江然，我不会娶你的，因为你命中注定的那个人不是我。”此言一出，现场顿时一片哗然，宾客们交头接耳，议论纷纷，看向我的眼神充满了不解。我妈急得直跺脚，一把抢过司仪手中的麦克风，脸上堆满了尴尬的笑容：“不好意思，各位，今天是我儿子太紧张了，所以才会胡言乱语，大家千万别当真。”江然的父母也从座位上站了起来，脸上带着一丝尴尬和担忧。江父清了清嗓子，接过话茬，试图缓解气氛：“是啊，子清和江然从小一起长大，青梅竹马，感情好的就像亲兄妹一样，平时也经常喜欢开玩笑，大家别见怪，别见怪。”我却毫不理会他们的圆场，目光直视着江然，一字一句地说道：“这不是玩笑，我是认真的。”我妈气急败坏地推了我一把，低声怒斥道：“你到底在发什么疯？你和江然这么多年的感情，大家都看在眼里，他的真爱不是你能是谁？”他说着，还故意将真爱2个字咬得很重，然后又指着江然，痛心疾首地说道：“你看看人家江然都要被你气哭了。”我冷笑一声，目光落在江然身上，被我气哭？怎么可能？他怕是喜极而泣，说不出话来了吧？曾经的我也是像我妈一样，天真的以为我和江然是天造地设的一对，我们的感情坚不可摧。可是上一世的经历告诉我，我错了，错得离谱。想到这里，我深吸一口气，目光越过众人，
看向宴会厅的角落，那里站着一个高大挺拔的身影。他穿着一身简单的黑色西装，却难掩一身的桀骜不驯，眼神炽热，像是一团火般直勾勾盯着江然。正是上一世让江然魂牵梦萦一生的陆思妍。我摇摇头，索性直指着台下的陆思妍喊道：“陆思妍，你还要躲到什么时候？”陆思妍听到我的喊话，先是一愣，随即嘴角勾起一抹玩世不恭的笑，大大方方地从角落里走了出来。而在看到陆思妍的那一刻，江然的身体明显僵硬了一下，他死死地攥着拳头，原本白皙的指关节因为用力过度而泛着青白，一双美眸更是红得像要滴出血来。我心中不由苦笑一声，果然如此，他爱的始终是他，听到的和自己亲眼看到的果然是不同的。其实我早已做好了心理准备，可亲眼目睹这一幕，我的心还是忍不住抽痛起来。我妈率先反应过来，指着陆思妍，一脸震惊地问道：“这是怎么回事？这小子是谁呀？怎么会在婚礼现场？”江父江母也一脸茫然，显然对陆思妍的出现感到十分意外。我妈很快回过神来，立刻冲着门口的方向大声喊道：“保安，保安呢？怎么什么人都往里放啊？赶紧把这个来路不明的野小子给我赶出去！今天可是子清和江然的婚礼，怎么能让这种不三不四的人来捣乱？”然而陆思妍却对他们的怒斥置若罔闻，他径直走到舞台中央，目光灼灼地盯着江然，一字一句地说道：“江然，跟我走吧。他既然已经当着所有人的面拒绝了你，你还有什么好犹豫的？跟我走吧，我们远走高飞，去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过我们想要的生活。”陆思妍说着，朝江然伸出了手，眼神里充满了期待和希冀。我背过身，闭上眼睛，不愿再看这一幕，结局早已注定，我又何必自取其辱？可我闭上眼，脑海中却不由浮现出上一世江然临死前对我说过的话：“子清，如果有来世，我一定会选择思妍。”想到这里，我的心仿佛被针扎一般，密密麻麻的疼痛蔓延开来。然而就在我以为江然会毫不犹豫地答应陆思妍的时候，耳边却突然传来了一道带着哭腔的声音：“不，我不走。”我猛地睁开眼睛，难以置信地看向江然。他说什么？他不愿意跟陆思妍走。陆思妍也愣住了，他不可置信地看着江然，眼神里充满了受伤和不解。“为什么？你不是说我是你生命中唯一的那团野火，想要和我一起过自由自在的生活吗？”台下的宾客们听到陆思妍的话，顿时一片哗然。我去，原来新娘背着新郎，还和别的男人有一腿呀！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啊！亏我之前还觉得她是个温柔善良的好女孩呢，平时装的一副清纯玉女的样子，没想到背地里竟然是这样的女人。难怪连新郎官都嫌弃，各种议论声、指责声、谩骂声如同潮水一般向台上涌来。江然似乎生怕我误会什么一般，他猛地转头看向我，眼中充满了慌乱和无措。“子清，你听我解释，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江然说着，伸手想要来拉我的胳膊，却被我毫不犹豫地甩开了。我冷冷地看着他，语气平静得可怕：“你不需要和我解释，我已经订好了机票，马上就走，你大可以和他在一起的。”闻言，江然却愣住了，眼中闪过一丝慌乱。你要去哪？”我看着他那手足无措的模样，不由皱眉。事到如今，他还要继续演戏吗？明明心里早已没有了我，早就后悔了，却还要惺惺作态，真是可笑。
与你无关。我冷冷地丢下这句话，便头也不回地离开了婚礼现场。出了酒店，我径直拦了辆出租车，直奔机场。一路上，我的手机就没停过，消息提示音响个不停，全是江然发来的。子清，你在哪？你听我解释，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求求你不要离开我。看着屏幕上那一行行带着哭腔的文字，我的心却毫无波澜。上一世，我对他掏心掏肺，换来的却是他的背叛和冷漠。这一世，我绝不会再重蹈覆辙。谁知道他又在搞什么鬼把戏？我面无表情地把江然的号码拉黑，然后关机，将手机远远地扔到一旁，仿佛丢掉了一个烫手的山芋。我买的是最近的一趟航班，很快就过了安检，登上了飞机。系好安全带后，我闭上眼睛，回想着过往的种种，只觉得像是一场幻梦。但不论如何，梦都醒了。现在我只想干出一番事业，为自己而活。我暗暗地对自己说，只要飞机起飞，一切就都结束了。然而，就在飞机即将冲上云霄的那一刻，透过舷窗，我却隐隐听到一道熟悉的声音。一睁眼，江然正站在跑道上，拦在了飞机面前，撕心裂肺地哭喊着：“顾子清，上一世你明明说过我是你的命中注定，现在为什么又要抛弃我？”他的声音凄厉而绝望，在空旷的机场里回荡着，仿佛要把我的耳膜震碎。我顿时愣住了，脑海中一片空白。江然，他怎么会在这里？而且他刚才说什么？难道……一个不可思议的念头在我的脑海中炸裂开来。江然，他也重生了！我的心狂跳不已，仿佛要从嗓子眼里蹦出来。还不等我理清情况，飞机舱内便传来一阵尖锐的警报声，紧接着便是一阵刺耳的刹车声。巨大的惯性让我猛地向前倾去，幸好安全带把我拉了回来。机舱里顿时一片混乱，乘客们惊慌失措，议论纷纷。怎么回事？怎么突然刹车了？是不是飞机出故障了？不会是要坠机了吧？千钧一发之际，好在机长刹住了，江然才保住了性命。劫后余生后，飞机上的乘客也被紧急疏离，纷纷带离了现场。而我看着近乎疯狂的江然，冲上去皱着眉头质问道：“江然，你疯了吗？这可是飞机，我的话已经说得很清楚了，你到底还想干什么？”可不论我怎么说，江然都只是一个劲儿地摇头。下一刻，江然更是径直冲过地勤人员，死死地抱着我，眼泪更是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滚落下来。他紧紧地抓住我的衣服，声音沙哑而虚弱，似乎生怕下一刻我又会离开。子清，我知道你也重生了，可我知道你心里还有我。你为什么要拒绝我？为什么要离开我？我知道我以前做错了很多事，伤害了你很多次，但是我已经知道错了，我后悔了。求求你，再给我一次，让我解释给你听。子清，不要离开我，好不好？他的眼泪滴落在我的手背上，滚烫而灼人。我的心乱成一团，不知道该说什么，该做什么。这时，机场的地勤人员和警务人员也赶了过来，将我们团团围住。先生，请您配合我们的工作，先离开这里，好吗？一名警务人员走上前来，语气严肃地说道。我深深地看了江然一眼，然后站起身来，跟着警务人员离开了。而江然也因为延误了飞机起飞，一同被带到了警局。看在曾经夫妻一场的份上，我通知了他的父母来替他擦屁股。经过长达7个小时的调解和笔录后，这件事才暂时协议处理。机场不再追究江然的责任，但需要江然赔偿上百万的延误费。
江然的父母在东拼西凑，借了不少钱，交够赔偿金后，江然也被放了出来。而我们一行人从警局出来，已经是深夜了。我拖着疲惫的步伐走到路边，准备随便找个宾馆，等第二天才选择最近的航班离开这里。虽然不知道江然为什么拒绝了他心心念念的陆思言，但既然江然已经重生，我猜测应该上一世他和陆思言在一起后过得并不幸福，不然他也不会背叛上一世那个激进疯狂想要回到过去和陆思言一起私奔的自己。或许他觉得重生时间倒流，就还有机会弥补自己犯下的错误，重新和我在一起。可惜他没料到我也重生了，即使是重生，他上一世对我造成的伤害也永远不会消失。早已破碎的心，即使再怎么修补，也不可能恢复之前的温度。我打开手机，正准备重新订票，就在这时，我突然感觉到身后有一股力量紧紧地抱住了我。子清，不要走，算我求你，不要走，好不好？感受到背后传来的温暖，我却并没有丝毫的暖意，反倒更加冰冷。这个声音我再熟悉不过，正是江然。我转过身，只见江然紧紧抱着我，带着哭腔，似乎很舍不得我。我还从未见过他这副狼狈的模样。上一世他是高傲的天鹅，永远优雅，永远淡漠。即使在我为他挡下火柱，被烧成焦炭的那一刻，他也没有为我掉下一滴眼泪。可如今他却像个无助的孩子，紧紧抓着我的衣角，生怕一松手我就会消失不见。我心中五味杂陈，长叹一声，还是默默将他推开。江然，一切都已经过去了，我们之间已经没什么好说的了。离开，不论是对你还是对我，都是最好的选择。我的声音很平静，却带着一丝难以察觉的疲惫。我很清楚，就算我和江然都重生了，也改变不了什么。木已成舟，即使他后悔了，也没有任何挽回的余地。江然闻言，泪水决堤，像是断了线的珍珠，一颗颗砸在地上。不是的，不是的，你就是我的命中注定，你就是我的唯一。他拼命地摇头，想要解释，却又不知道从何说起。上一世是我错得太离谱，是我鬼迷心窍，才会被陆思言的花言巧语所蒙蔽。你上一世死后，我迫不及待和他在一起，以为那就是我想要的幸福。可真的在一起了，我才发现我错了，错得离谱。江然泣不成声，断断续续地说着，每一个字都像是一把尖刀，狠狠地扎在我的心上。陆思言他根本就不爱我，他只是贪图我的家世，想要利用我。他不会在我胃疼的时候给我早就准备好的姜汤和止痛药，他不会在我想要吃东西时注意我的感受和喜好，他不会在我任性发脾气的时候不厌其烦地安慰我。子清，只有你才会这样做。当我失去你的时候，我才意识到自己已经离不开你。江然的声音越来越小，最后变成了哽咽。他紧紧地抓着我的手，仿佛抓住最后一根救命稻草。听着他的深情告白，我的心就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紧紧攥住，喘不过气来。我这才明白，我死后他过得并不幸福，他后悔了，可是一切都太迟了。我深吸一口气，语气平静地说道。所以江然听到我的声音，像是抓住了希望，猛地抬起头，泪眼朦胧地看着我。所以你不会离开我的，对不对？你会原谅我的，对不对？他的眼中充满了期待，仿佛只要我点头，一切都可以回到过去。然而我接下来的话却像是一盆冷水，将他从头浇到脚。我冷冷地看着他，一字一句地说道：所以与我何干？
江然愣住了，眼睛瞪得大大的，像是完全不敢相信我居然会说出这种话。他嘴唇微微颤抖着，想说些什么，却又什么都说不出来。我看着他这副模样，心中早已古井无波，甚至连一丝波澜都没有。江然对我的伤害和欺骗，不是1天2天，也不是1年2年，是20年，整整20年。我几乎将全部的青春和感情都给了他，毫无保留。我一直期望他能回心转意，希望能用我这颗炽热的心去感化他这座万年不化的冰山。可到头来，我得到了什么？我得到了无止境的冷漠，得到了无尽的失望。直到我死去，他甚至都没有为我流一滴眼泪，嘴里念叨着的，脑子里魂牵梦萦的，依旧是那个如同野火般危险的陆思言。我对江然的感情，早在那一刻就随着我的生命一同死去了。此刻，站在一旁的亲家，我的准岳父，也察觉到了气氛的不对，他赶紧上前一步，试图缓和一下这剑拔弩张的气氛。子清啊，然他只是一时糊涂，你别和他一般见识。小两口吵架很正常，床头吵架，床尾和吗？没必要非要一走了之，选择退婚啊。亲家苦口婆心地劝说着，希望我能看在他的面子上，不要再追究下去。可他不知道的是，有些伤痛一旦造成，就再也无法弥合。我深吸一口气，语气坚定地说道：伯父，我已经决定了，这婚我退定了。说完，我便转身欲走，没有丝毫的犹豫。亲家见我如此坚决，顿时气急败坏，原本和蔼可亲的面容也变得狰狞起来。顾子清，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我女儿冰清玉洁，跟你在一起这么多年，你今天说退婚就退婚，你把我们江家置于何地？你让我女儿以后怎么嫁出去？让别人看笑话吗？亲家怒吼着，唾沫星子都喷到了我的身上。我停下脚步，冷冷地看着他，一字一句地说道：伯父，当初可是你们江家主动找上我们顾家的，现在怎么反倒成了我的不是了？亲家被我对得哑口无言，脸色一阵青一阵白。他深吸一口气，强压下心中的怒火，语气阴沉地说道：好，你小子有种，既然你要退婚，那就别怪我们江家不客气了。我告诉你，彩礼我们江家1分也不会退，另外你还要赔偿我们江家精神损失费、名誉损失费、青春损失费。亲家一口气说了一大堆，听得我脑袋都大了。我妈听到这话，顿时不干了，她指着亲家的鼻子骂道：你个老东西，怎么不去抢？当初可是你们江家求着我们家子清娶你女儿的，现在子清不娶了，你们不仅不退彩礼，还要倒打一耙，还要不要脸了？亲家冷哼一声，说道：要退婚，就必须按照我说的做，否则就别怪我们江家不客气。我看着眼前这出闹剧，只觉得无比可笑。我原本以为我和江然之间至少还有些许感情，可现在看来，我错了，错得离谱。在他们眼里，我根本就不是人，而是一个可以随意玩弄的玩具，一个可以随意丢弃的垃圾。我深吸一口气，刚想开口，却被突如其来的一个巴掌打断了。爸，你够了！清脆的巴掌声在寂静的酒店走廊里显得格外刺耳。我不可置信地看向江然，只见他眼含泪水，却咬着嘴唇，倔强地瞪着他的父亲。爸，你闹够了没有？江然突然吼了一声，猛地甩开他爸的手。他爸愣住了，捂着脸，不敢相信一向温顺的女儿居然会为了我动手打他。你居然打我！你为了这个臭小子打我！他指着我，气得浑身发抖。然，爸，这也是为了你好啊！这小子有什么好的？
你看看他现在这副落魄的样子，能给你幸福吗？可看着自己的父亲，江然的眼泪却再也忍不住了，大颗大颗的往下掉，但他却倔强地咬着嘴唇，没有哭出声。他一字一句地说着，每一个字都像是从牙缝里挤出来的。我的婚事，我自己做主。说罢，江然从包里掏出一张银行卡，塞到我手里。这里面是你们家当初给我的彩礼，我一分没动，还给你。我低头看着那张银行卡，心里五味杂陈。我知道江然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博得我的原谅，可我已经对他彻底心死了，任何的补偿都没有意义，木已成舟。不用了，我淡淡的说道，把银行卡推了回去。你，江然还想说什么，却被我妈打断了。然然，这钱你拿着吧，就当是阿姨的一点心意。我妈接过银行卡，塞回江然手里。我明白我妈的意思，她是不想把事情做得太绝，但我已经决定了，我要离开这里，离开这个让我伤心的地方。我深深地看了江然一眼，转身就打算离开。我妈在我身后喊道，子清，你再考虑考虑吧。然然她真的知道错了。江然也追了上来，拉住我的胳膊，哀求道，子清，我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我停下脚步，回头看着他，他的眼里充满了祈求和绝望。那一刻，我心里闪过一丝不忍，但很快就被我压了下去。有些伤痛一旦造成，就再也无法弥合。我轻轻掰开他的手，语气平静地说道，放手吧，江然，我们已经结束了。说完，我头也不回地离开了机场。我妈还想再劝劝我，却被江然拦了下来。阿姨，让他走吧，不是他的错，是我的问题。江然的声音沙哑，脸上满是泪水。我妈看着江然强忍着泪水的样子，最终还是没有再说什么。我拖着沉重的脚步，一步一步地走出了酒店。机场的广播里，一遍又一遍地播放着登机提醒。我站在安检口，回头看了一眼，江然还站在原地，一动不动，像一座雕塑。我的心突然就疼了一下，但我没有回头，也没有停留。我毅然决然地转身，走进了安检通道。我知道从此以后，我和江然就真的形同陌路了。半年后，我已经渐渐适应了国外的生活，工作之余，我也会去旅行，去体验不同的风土人情。我努力让自己变得充实，让自己不再去想过去的事情。可有些事情就像刻在骨子里一样，怎么也忘不掉。每当夜深人静的时候，我的脑海里就会浮现出江然的身影，他的笑容，他的泪水，他说过的话，都像放电影一样，一幕一幕的在我眼前闪过。我知道我还没有忘记他，但一切都已经结束了。这是放过他，也是放过我自己。我摇了摇头，正打算投入工作中时，一个熟悉的声音突然在我耳边响起，顾子清，我爱你，嫁给我吧。我猛地抬起头，循声朝着窗外望去，只见公司楼下一个熟悉的身影正站在人群中，向我大声呼喊着，是江然。此刻的他已经剪了那一头长发，换成了干练的短发，他手里捧着99朵鲜红的玫瑰花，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他的身后摆满了心形的蜡烛，将整个公司楼下都照亮了。顾子清，我爱你，嫁给我吧。江然一遍又一遍地喊着我的名字，他的声音里充满了坚定和深情。我的同事们也注意到了楼下的动静，纷纷围了过来。子清，楼下有人向你求婚呢，快去看看吧。哇塞，好浪漫啊，是谁这么有心？子清，你真是太幸福了。同事们的议论纷纷，将我从震惊中拉了回来。我看着楼下那个熟悉的身影，心里五味杂陈。他终于还是来了。子清，下去看看吧。
多浪漫啊！就是啊，人家姑娘都这样了，你就别端着了，快去快去，别让人家等太久。同事们你一言我一语，都带着笑意看着我，仿佛我就是那个即将奔赴幸福的王子。我却觉得讽刺。幸福？呵！我冷冷地瞥了一眼窗外，将视线重新投回电脑屏幕上。工作才是我现在唯一的寄托。时间一分一秒地过去，我本以为江然会知难而退，可我低估了他的执着。整整一下午，他都没有离开，直到窗外的天空开始飘起雨丝，逐渐演变成瓢泼大雨。我看到他精心准备的蜡烛被雨水无情地浇灭，鲜花也被风雨摧残得不成样子，他精心画的妆容也被雨水冲刷，露出苍白的脸色。可他依旧站在那里，像一尊被风雨洗礼的雕像。我无法再视若无睹，周围同事的目光也越来越复杂，带着一丝怜悯，一丝指责，更多的是催促。我深吸一口气，抓起伞，走出办公室。顾子清，我刚走到楼下，江然就看到了我，不顾一切地冲过来，一把扑进我的怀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的。他语气里带着欣喜和激动，仿佛受了天大的委屈，终于得到了安慰。我没有回应，只是淡淡地问：你来干什么？江然似乎没有察觉到我的冷淡，他从包里掏出一个精致的盒子，打开，一枚闪亮的戒指静静地躺在里面。子清，这段时间我想了很多，之前是我对不起你，是我太任性，太不懂得珍惜，所以这一次换我来追求你，挽回你的真心，不论是5年、10年，还是更久，我都不会放弃。他的声音带着哭腔，却又无比坚定。周围的人都被他的深情告白所感动，纷纷起哄：答应他，答应他！江然听到周围人的呼声，脸上也露出了一丝胸有成竹的笑容，仿佛我已经答应了他的求婚。我看着他，心中却一片荒凉。3年了，他还是这样一厢情愿、任性妄为，从不考虑别人的感受。江然，你这是在道德绑架！我冷冷地说，语气里没有一丝波澜。江然脸上的笑容顿时僵住了，慌张地解释道：子清，我不是那个意思，我只是……不等他说完，我便打断他的话，冷声道：那你是什么意思？当初我被火烧成焦炭的时候，你在哪里？当初我独守在家的时候，你在哪里？当初我拖着伤痕累累的身体离开的时候，你又在哪里？你给我的伤害远不及你今天站在这里淋雨的1/1000。我一把挥开他的手，将戒指扔在地上，转身离去。子清，子清！江然在我身后哭喊着，声音凄厉，令人心碎。我没有回头，有些伤痛，一旦造成，就再也无法弥合。后来，我再也没有见过江然。有人说他归隐山林寺庙，为自己的过错赎罪；有人说他寻了短见，无法承受失去我的痛苦；也有人说他最终还是放下了过去，嫁给了别人，开始了新的生活。不过这些我都不在意了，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至少现在，我的人生只属于我自己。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想吐槽的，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